想要让你的团队更高效吗？掌握用户故事的艺术，让项目管理变得简单。用户故事是一个简短而精准的工具，帮助你捕捉并满足相关方的需求。它不仅仅是一两个句子的描述，更是团队协作、理解和创造价值的基础。谁需要什么，为了什么，这是构建有效用户故事的核心。它帮助你的团队明确优先级，规划解决方案，并创造有效的验收测试。用户故事的力量在于简洁和针对性，它促进了团队之间的交流，深化了对业务的理解，并加速了项目交付。想要深入了解用户故事和更多商业分析工具吗？ BA Book 中文版为你揭开知识的大门，探索它，提升你的专业能力，也有利于帮助你考取 CBAP 认证哦。现在就开始你的学习之旅吧！